爱没有国界，爱无远弗届，尊重与包容，了解而认同，重新发现新住民。欢迎收听多元族群分享爱。听众朋友您好，欢迎收听多元族群分享爱。台湾的新住民人口已经越来越多了，为了协助这些新住民朋友，各个县市呢也会成立专责的单位来办理各项新住民的辅导工作，希望可以照顾到这些新住民朋友。那今天我们这一集的多元族群分享爱的节目里，就要来告诉大家，在苗栗县的新住民朋友有哪一些资源可以利用，还有哪一些相关的福利措施呢？今天我们为大家邀请到来宾是苗栗县政府社会处妇女及新住民事务科的科长徐桂妹，欢迎徐科长。大家好，新角美瑞 ，Hello， 什么阿尼亚，萨瓦迪卡。虽然讲的不标准，但是我诚意十足。对，科长今天有备而来哦，特别用了我们新住民好朋友们的语言来跟大家问好。好，首先要来请教科长，在我们苗栗县呢有特别为新住民朋友成立的几个单位哦，包括像是苗栗县的新住民家庭服务中心，还有新住民的服务据点及学习中心等等。那我们就请科长来介绍一下，就是新住民我们这些朋友们可以在这里获得哪一些协助呢？我们先来说这个苗栗县内的两个新住民家庭中心好了。好的，本县苗栗县有两个新住民家庭服务中心，分别我们把它分别是成立在苗北、苗南这样子，以区域来区分。是，苗北新住民家庭服务中心是由社团法人苗栗县山城志工协会来承揽啊、那位置在苗栗县头份市中正一路532号。电话是0375980098。服务的辖域就是辖区呢，有竹南镇、头份市、造桥乡、山湾乡、南庄乡、泰安乡、斯坦乡、头屋乡、大湖乡等九乡镇。那另外有苗南区新住民家庭服务中心，它是我们苗栗县感恩慈善协会在苗栗市围公路8号3楼，就是在我们新竹客运的楼上，电话是2770170，0372770170。服务的辖区有苗栗市苑里镇、通霄镇、后龙镇、西湖乡、卓兰镇、公馆乡、铜锣乡、山一乡等九乡镇。每个中心都配置了3名的专业社工，负责我们的个案服务，还有执行各项的方案活动。所以为大家整理一下，就是在苗栗县内，我们以地区来区分，分为苗北区还有苗南区，然后各服务我们这些辖区里面的这个新住民朋友们。好，那接下来就要请科长再来跟我们介绍啦，就是新住民家庭服务中心它主要的服务的内容哪一些，有哪一些项目呢？我们通常是这样，通常有个案服务还有方案活动的执行。在个案服务方面呢，中心的社工就会透过电话关怀啊、家访等等的过程，可以了解到新住民及其家庭的需求的问题，适当的连结资源，提供及时性的服务哈。譬如说有个案啊遭遇到家暴事件，我们除了转介保护性的社工做紧急的安置外，在必要的时候也会协助申请心理辅导、律师诉讼费、房屋费等等，借由社工的在旁协助与支持，陪伴他度过比较低潮的时候。这个是个案的服务，因为每个人遇到的状况都不太一样，所以有这样子的一个社工的访视的一个服务哈。好，那再来就是活动的部分啦，有一些方案活动哦。方案活动执行方面，我们会依照新住民还有他们的家庭需求，提供个人还有家庭还有社区层面的一些计划。是在新住民个人支持的部分，像是运用语言优势的通译人才培训啊，或是开办通译辅导就是培训班，是不是？对，培训班这样子哈，就是辅导就是保障居住在本县的外籍人士的权益哈。是。另外呢，也加强为了要加强新住民的行动能力哈，我们也会举办机车的考照班这样子。现在也鼓励我们的新住民朋友来
考驾照，所以有这样子的一个辅导班。对啊，对，其实很多新住民朋友很厉害，不只有机车驾照，还有汽车驾照，甚至还有那个职业客车的驾照都有，越来越全能了。对，这个部分就是方案活动执行方面也会来为新住民朋友提供这样子的协助哦。好，那这类就是我们都知道家庭跟社区支持对他们来说也是非常重要的，这边中心也会办一些相关的内容。在家庭支持部分呢，我们有办生活记忆研习的课程，内容都比较是符合目前市场的需求，加强新住民在就业能力或是技能。另外也会透过新住民的家庭休闲的亲子交流活动啊，哈，借由实地的交流体验活动，增进新住民还有他的子女的生活经验，透过实地的接触过程，让新住民及子女了解说台湾的历史风情啊，以达到寓教于乐的效果。当然也会适时带入新住民母国的一些文化元素哈，增加新住民还有他子女的认同感，这个部分让他们更了解台湾的一些历史文化，这样子是交流嘛。是，好，还有社区的部分哈，在社区支持的部分呢哈，我们除了规划多元同乐活动，也会办理一些地方文化的讲座活动啊哈，增加一些性别平等的课程啊哈，激发新住民及还有他的子女的潜能哈，让新住民家庭的文化优势哈，优势得到。就是借由这样的机会的增加他的自信，这样子是是是，也借由活动的推广哈，形塑多元文化中性别平等的图像哈，希望能够撒下性平的种子，深化在我们整个社会的平等意识中。对对对，这也是我们近几年来一直慢慢的去提倡，也希望新住民朋友可以感受得到。好，那这个是新住民家庭服务中心所提供的各项服务内容啦。那其实要再让他们更近距离的接触，其实还有这个新住民的服务据点跟学习中心，我们也请科长来介绍一下，在苗栗县的部分有哪一些服务据点呢？至于新住民服务据点的部分哈，我们目前已经有成立四个，分别在大湖，是由静湖社区还有竹南的嘉兴社区，公馆的博爱关怀协会，然后另外在三义也有成立一个据点。那今年度呢，我们也会在院里新增一个据点，届时我们就会有总共有五个，所以有总共五个嘛，五个新住民据点来服务。我们就是在地的新住民及其家庭，那据点的部分也会提供一些访视啊、慰问啊，哈，或是个案转介，或是办一些新住民的相关活动。我们期待就是能够结合社区的资源，提供便利又可及性的直接服务。从大方向慢慢再缩小到我们这个整个社区，希望可以服务在地化，这样子。是的，了解。好，那再来就是我们提到有这个新住民学习中心，像刚刚科长有说，比如说我们有这个通译人员啊，或者是说让他们去开一些识字班的部分，希望他们可以多学习我们本国的语言。那这样子学习中新住民学习中心就有提供这样子的服务内容齁。我们目前苗栗县有三个新住民学习中心哈，分别在公馆乡的五谷国小、后龙镇的海宝国小，还有竹南镇的竹南国小。其实新住民学习中心是结合学校还有地方社区的特色这样子哈，让新住民还有其家庭参与多元文化的相关活动，从学习中就是能够跟学习怎样子跟他人交流，并且让他们融入社区嘛，是，对，让他及早的适应生活，还有拓展人际关系。好，那我们各个中心当然也会依照新住民需要的需求做规划，譬如说语文的学习啊、人文乡土啊、家庭教育、法令常识及政策的一些宣导等等的类型，与时俱进啦，就是看我们最近新住民他们可能有一些提出什么样的需求，比如说像108的新课纲，我们可能要需要一些师资的部分，就会去培养他们，像语文学习的这个部分这样子，也可以在这边。对对对
是，这个是为大家整理一下，就是说地方的一些政府单位，就是会有一些这些专责的比如说新住民家庭服务中心啊、服务据点啊、学习中心，来提供给我们的新住民朋友们，大家都可以多加利用哦。好，我们这一段就先跟科长聊到这里，休息一下，待会再回到多元族群分享爱。